走不动了，一会儿能吗？越野，绕了一大圈，爷快到家了呢，结果又到自己家点儿来了。哎妈，我都坐晕车了。还真叫车玩去啊？这是那谁就不走寻常路，他好道就不走，他就往那里走。牛终于熬过了一个冬天，开春了，开始享福了。寒冷的冬天终于过去了，过两天就能在草原上撒欢了。这里就是咱们的暖圈，也可以当奶厅使。冬天集中往这个槽子里放草，放一点饲料。这里可以差不多同时容纳200多头牛，还是挺大的吧。二哥，这个看那啥，哎，咬你手手啊！没见你，上去给人高去。你别老惹乎他行不行啊？咱们去看小牛犊去，走走。看小牛犊，走走走，看小牛犊去，走。去找爸爸去，往爸爸那跑去，别踩牛粑粑啊！哎，别害怕，别害怕，没事，妈妈在这儿呢。妹妹，镜子小的，钳子小的，等会儿长大了。兄弟，这是车快招不下你了。好暴雨啊！开始了，现在，来了来了。秀起来了，秀起来了！咋劲儿？车走不动了，一会儿能吗？越野，骑着回家去吧。回家了，回家了，拜拜啊！拜拜，注销账号了啊，都放牛去了啊，放牛去吧。这几个羊羔子谁的呀？哎，好了好了好了。好了好了，行了行了，好了好了，宰一个小羊羔吃行吗？啊，行吗？吃小羊羔吗？啊，吃小羊羔吗？